提防甜言蜜语。有一个乌仔缀肉伫树顶缀马食，有一只山狗看见，就走来树骹舔味伊讲：装我一生毋捌看见鸟的毛，亲像你这白这水，你的身躯也不止结实标致。打这个毋免阁讲，总是你的声敢暂然好听。你的声若亲像你的身躯这水，我拍算无半只鸟敢甲你比。迄个乌仔听见伊的甜言蜜语，腹肚内拢噗噗滚，骹手袅袅动，欢喜到挡袂牢。若是伫想，即只山狗敢会哩哩咬疑我的声无够极好，想着吼互伊听，免伫伊底疑。拄啊开喙伫吼，迄个肉就加老。迄只山狗对迄个肉加落，做伊摇摇摆摆，直直靠，直直去。才沿路底笑即个乌仔耳空轻，下晡酥热直。